真菌虽然不起眼，但无处不在，而且现在研究发现，它其实对人类与地球环境非常重要。真菌类家族在全球共储存超过130亿吨的二氧化碳，相当于每年化石燃料碳排放量的1/3。真菌将碳运输到土壤中储存，形成巨大的碳汇，将是实现净零排放目标的重要生物。不仅如此，真菌还是维系食物来源、健康、生态系统和全球大气化学的关键，影响人类各个生活层面。科学家推测，地球上真菌种类至少有220万到3380万种，不过我们已知真菌种类仅有其中的 5%。 根据分析发现，土壤中的真菌能维持自然界的生产力和稳定性，也攸关地球生态系统的健全。一些土壤真菌像是菌根，已经在地下形成巨大的网路，让树木得以连接并提供养分，让森林可以茂密的生长。专家指出，真菌与陆地植物几乎是形成共生的关系，而且每年储存全球1/3的碳排放，将成为管理化石燃料碳排放的潜在解决方案。所以建议各国在生物保育政策中可以将真菌纳入管理。人间福报林义荣综合报道。